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承接上一集嘅内容，继续为大家介绍任姐任剑辉女士嘅生平。任剑辉与余丽珍合演的电影包括有一《帝苑春心化杜鹃》1951年，薛觉先、余丽珍、任剑辉、马思曾合演；二《真假武官安》1952年，薛觉先、任剑辉、余丽珍、罗剑郎合演；三《扎脚留金定》1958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任冰儿合演；四《山东扎脚穆桂英》上集1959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半日安合演；五《山东扎脚穆桂英》下集1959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半日安合演；六《三司会审杀孤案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林家声、谭善红合演；七《神眼东宫认太子》上集1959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凤凰女合演；八《神眼东宫认太子》大结局1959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凤凰女合演；九《金麒麟五福临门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凤凰女合演；十《扎脚范梨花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林家声合演；十一《扎脚范梨花挂碎坠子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林家声合演；十二《飞龙太子劈石救银飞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林家声合演；十三《折虎斩情夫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林家声合演；十四《神鹰飞天侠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合演；十五《七彩金叶菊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林家声合演；十六《富贵花开凤凰台》1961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谭兰卿、苏少棠合演；十七《十年割肉养金龙》1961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林家声合演；十八《无头正公教子闹金銮》1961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林家声合演；十九《野龙怒碎金蛇塔》1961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石燕子、欧阳剑合演；二十《无头女卖头寻夫》1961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半日安、黄鹤星合演；二十一《金凤斩蛟龙》1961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、半日安合演；二十二《花蝴蝶三戏飞天猫》1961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梁醒波合演；二十三《三宫六院斩胡飞》1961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李香琴、梁醒波合演；二十四《八尾沈状元》1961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谭兰卿、任冰儿合演；二十五《金凤银龙双挂帅》1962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半日安、任冰儿合演；二十六《金简怒碎银安殿》1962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靓次伯、李香琴合演；二十七《罗城叫关》1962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靓次伯、李香琴合演；二十八《银盒太子乞食告御状》
1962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靓次伯、李香琴合演。29，望夫亭。1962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林凤、半日安合演。30，双太子飞渡雁门关。1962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林家声、半日安合演。31，七手八臂观世音。1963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靓次伯、李香琴合演。32，玉龙太子出家。1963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陈锦棠、靓次伯合演。33，二郎神杨戬。1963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李香琴、刘克宣合演。34，白蟒闹龙宫。1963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李宝莹、李香琴合演。35，七彩宝莲灯。1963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李宝莹、雨佳合演。36，金箭银龙。1964年，任剑辉、余丽珍、雨佳、靓次伯合演。各位关于任者、任剑辉的生平，同埋佢唱过的曲目、拍过的电影同故事，我哋今集就讲到呢度。喺下一集，我哋会继续讲述任者的生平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唔好错过。同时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呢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以作为对我哋嘅支持同鼓励。同时，请记得揿埋订阅旁边个啷啷，咁我哋每次出片 ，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